長實主席李澤钜出現咳嗽等嘅症狀，正係等緊新冠病毒檢測結果。長實話李澤钜唔舒服，有咳同聲音沙啞等嘅症狀，已經接受新冠病毒測試，正係等結果。唔會出席中聯辦主任駱惠寧下晝召開嘅萬眾一心合力抗疫香港社會各界抗疫行動推進會嘅視像會議。李澤钜話：好感謝中央對香港抗疫方面嘅各種支持，集團積極響應政府號召，旗下4間酒店將會提供超過3000間房作為社區隔離設施。旗下超市同個人護理用品連鎖店會盡量提供足夠嘅食物、日常用品、抗疫物資同藥物等等，滿足市民日常生活所需。